Why not? Just type, we'll teach you Chinese. 你好。Repeat after me. 十。俺从小养的小鸡，那时候我的爱人就特别喜欢那小鸡，就这样在前面走。那小鸡也是，小鸡你要是搭着呢，它也是上面走，脑门儿。那鸡儿还得给它扣嘴儿。对，它那条壳儿得扣嘴儿，那嘴儿尖尖嘴儿上得给它扣下来，要不然扣不了。挺能吃。头一次见卖肉，他哪里大？家里那个都成网了，我放那倒下来，你也是。妈，他可没找到吃的，我倒霉了，他又上哪去了？没他自己找来的。俺家养的小鸡儿那年两年上我家去玩去，那天不大的，那小鸡儿就找人呢，从小是人喂，就是不是老抱着带的哈，他那小鸡儿就找人。他往那一蹲，蹦他脑袋上的肩膀头上的胳膊上，肩膀身上的，还就认人，一下子他就找人，一下子就给人家，打在后头去。不是，你要是老抱着，母鸡抱出来那个，他就逮，他不让人抓。你说人伺候呢，来回喂他啥，他就找人，小娇妻似的，伺候，他磨磨叽。不能给整碎了，你看看呢，不给整碎了，泡开了，他上我手还刺什么呢？太坏了！就咱这样拿着他也不拴着他，可大街上走似的，你这挺能的。你看他挺愿意落他手的。怎么有那个孜然？哎，孜然味儿，辣椒味儿。再进了一房，你苦嘞，没儿苦嘞，光儿嘞。就这么一个人，他妈的！呀，你看我说他抓你拉吗？你看拉我手上了，真拉了，真拉。他吃完，吃完就不拉。呀，吃完就拉。你也冲着他那裤子，你到哪去了？冲了这么近，哎呀，我还说你，咋没有呢？你看他怎么收呢？那老哦，对了，都收别的了，啊，都拿着。他挺年轻的，你看，搁这住吧。那你行不行？和你作伴吧。This Chinese character means 10 in English. This is its syllable 十. Repeat after me 十. 十.